这时候不早了，我们得回去了，免得被肉肉发现了。把故事封存，走。爱是红尘留下的余温，花开花落聚散的。小姐，哎呦，小姐，肉肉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儿啊？哦，我在挖石子呢。来，玩吧。哦，哎，肉肉，你来洗衣服呀？嗯，别洗了，你看这天，马上就要变天了，马上就要下雨了。这太阳大着呢，变不了，小姐。这天气啊，就跟女人似的，说变就变。走。嗯，那就不洗了吧。啊，那我也做。我挖坏石头，臭素臭素素，坏素。别扔了，你这什么时候回来了？别扔了，你再扔啊，这河都被你填平了。我跟你说过的，女人要有耐心的，男人就喜欢有耐心的女人，真不行的。小姐啊，将军呢？将军这个点儿应该在沐浴吧。沐浴？嗯。啊，他就喜欢这个点沐浴。我们赶紧回去拿他脏衣服拿去洗。走走走走。等等，你不会是要借着这个由头跟将军约会吧？我怎么会是这样的人啊？你洗，你洗我不洗。走。回去了。那走吧。小姐，这一口肉肉敬你。为何敬我啊？肉肉，要谢谢小姐一直把我带在身边，还要谢谢小姐一直以来对我和素素的照顾。喝，来。肉肉，我也要谢谢你和素素一直在我身边，陪我经历所有。小姐，嗯，我跟你说啊，我不在你身边的时候，你千万要记得，你不能跟将军再闹别扭了，你一定要珍惜他，珍惜眼前的人，不能跟我似的，到了我现在，有好多的遗憾。你胡说什么呢，肉肉？我没胡说，我没胡说。我跟你说，行，我是认真的。别动，肉肉，我是认真的。小姐，我想跟素素一起走，可我放心不下你。不过现在好了，你有将军照顾，我很放心。小姐，你要想肉肉啊，你想肉肉的时候呢，你就给肉肉烧点吃的。别闹，肉肉，你别饿了。别，没事没事，小姐，喝喝，你别管我。好好好。还有啊，小姐，我一定要叮嘱你，你要把我和素素葬在一起，好不好？虽然我们生不能同床，但如果死能同穴，肉肉也觉得很知足，是不是啊？别闹了，别闹了，别闹了，你别管我啊！肉肉，小心！好着呢，肉肉，你看我，你不是拉住我肉肉？七星飞扬，金戈铁马相谱写着千载兴亡，画一笔江山如当日琳琅，梦里竟不觉来日苍黄，无事一人飞看群星如章。将军，我才离府几个时辰，就出此危险之事，
看来以后我半步也离不得你了。我知道了。你把衣服脱了吧，我给你上药。我都已经受伤了，还是夫人来吧。不疼吧？上次古墓之后，夫人为我擦拭伤口时，就对本将军恋恋不忘了吧？对啊，只可惜当时我对君有意，君对我无情，还送我休书一封呢。夫人，不问过，只看将来。本将军再也不会做那些糊涂的事了。大将军说了可算。夫人莫不是要本将军立字为证？那也未尝不可。好，那我去写。啊，天色已晚，明日再写吧，白天看得清楚。明日？你就不怕本将军明日变了卦？你敢？风用你的口吻将这远方雨纷纷。我是来给将军上药的，将军可否呢？你就是本将军的药。将军要再这样油嘴滑舌，我可就要叫人了。这夜都已经深了，我倒要看看你还能叫到谁。热热，锦言找你呢。不管他，还有将军，他不会有什么事儿。我再不要跟你分开了。我也是。素素，你活着真好。柔柔，我一定好好活下去。嗯。聚散成阴痕，任由岁月天真为人。小姐真是的，她怎么还不睡啊？回望风起行云飞扬，荆轲铁马相谱写着千载兴亡，画一笔江山如当日里。小姐，够了够了，可以了。肉肉，嘴没事吧？没事啊，挺好的。昨日之事实在是抱歉啊，我没搞清楚状况就害你伤心难过，差点酿成大祸。不，小姐，不怪你，我知道你也是心疼肉肉嘛。再说，经过昨天晚上的事情之后，我和素素的感情也更坚定了，我们再也不会分开了。那太好了，祝福你们啊！你准备什么时候嫁给小素啊？尽管说啊，别管我。小姐，你别开我玩笑了，我和素素还为时尚早呢。倒是你赶紧把自己嫁了吧。嫁？我本来就是楚修明明媒正娶的妻子啊。哎呦，你可醒醒吧，你自己给自己休了。楚修明，是我休了你，不是你休了我。
你笑啥呀？当日啊，我生气的厉害，写下休书二字之后呢，就直接丢给楚修明，所以那封休书除了休书二字再无其他内容，连张纸都没有。没有。所以那封休书并不作数了。当然了。哎，将军，你们这儿将军府怎么……哦，公主没事吧？实在是抱歉，公主如若住在郡营中，恐多有不便，请公主暂且留宿在本将军府中，府中女眷也可多多照顾于你。还是将军想得周到。将军，您回来了。夫人呢？请夫人过来。啊，夫人带着肉肉出去了，想必差不多到时辰就回来了。那你找一套夫人的衣服带公主去换上。好，公主请跟我来。嗯，将军答应教我剑法，可不许哄骗于我。将军，这位一定是姐姐吧？姐姐？不知道，这算是什么姐姐啊？将军，这是谁啊？哦，夫人，这位是英族公主玛雅。嗯，英族公主怎么会来我们府上，还穿着我的衣服？都怪为夫。你干什么了？公主与我比试，我不小心伤了她。伤在哪儿了？没事没事，比试嘛，很正常的。再说不打不相识，将军若还如此客套，那就太见外了。公主怕不是不知道什么叫礼义廉耻，什么叫做男女有别吧？姐为何这样啊？你别叫我姐姐，你算我哪门子妹妹啊你？夫人，怎么能如此说话？快给公主道歉！你让我跟她道歉？将军莫怪姐姐，一定是玛雅有什么地方做错了。哎呀，不是，不用你做好人。你从哪来，滚回哪儿去啊！你们俩英族很闲吗？你没事吗？平时请公主自便啊！你有病啊！你拦着我干嘛呀？好了，夫人，心疼他，你是不是心疼他？是不是看他长得太漂亮了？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我怎么知道？你让他滚出去啊！快让他走！放下！魔鬼姐姐，放下来！楚小明，你说话！楚小明，放下来！楚小明，你放下来！你拦住我干嘛呀？快把我放下来！快点放下来啊！夫人为何如此生气？我就是生气了，我非常非常生气。夫人就算再生气，也不该对那公主发脾气啊。哟，你心疼啊？本将军心疼一个外人作甚？我是心疼夫人，怕夫人无端惹怒了那位英族公主，平添夫人烦恼。你说的是真的？本将军从来不骗人。那好啊，那你让公主搬出去，不可以住我们府上。那怎么可以？她毕竟是英族公主身份，因为这些小事得罪他不值得。小事？你说我这些是小事？夫人莫不是在吃醋？你说的没错，我就是吃醋了。夫人这样甚是可爱，本将军心里甚是欢喜。楚修明，我在跟你说正事，你不要老是扯开话题。风用你的口吻将这远方雨纷纷。将军，他怎么还敢来啊？他就不怕我把他给杀了吗？什么意思啊？你干嘛拦着我？哎，夫人，还不把他赶出去吗你？你别拉我！将
将军好剑法。现在要是冲动发怒了，只会让别人觉得你嚣张跋扈，千万不能冲了别人的拳跑啊！士可杀不可辱，他们两个敢当着我的面这么亲密，我怎么忍得了？你别生气，别生气，别生气。姐姐为什么让我们放手啊？公主，天色不早了，还是早点休息吧。可是姐姐妈也不累，将军教的剑法我都还没学会呢。公主，还是叫我将军夫人吧。再说，这些招式也不是一时之间就能学会的，不如早点休息，改日再练。也是，天色已晚。公主明日不是还要去集市逛逛吗？不如早点休息，我好好陪陪公主逛一逛，聊表一下地主之谊吗？也是，明天还要逛街呢，那我就先去歇息了，明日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好好看啊，跟姐的衣服好般配啊！老板，这个我要了。好。这年纪不大，心思倒是挺沉，还是会来老人心吗？姐姐，我们继续逛吧。哎，等等啊，要不然我带你去吃一些我们这儿的好吃的，一会儿再逛吧。好啊，姐姐你带路吧。哎，公主啊，以后还是叫我夫人吧，不要总姐姐姐姐了。我们走吧。正啊，接一下地主之谊嘛，聊表一下心意。嗯，哎，那个，不知道公主酒量如何呀？我父王他不让我喝酒的。那就好。我是说这么多菜怎么能没酒呢？既然你父王不在，不如今天喝点。那就只喝一点点。好。一点点，小妈呀，好酒呀，喝，就先喝一点点呢，就一点点。啊，给我酒，快，给你。我跟你说，只要是我妈呀看上的男人，不管他是三妻四妾，还是身份寒微，我都不在乎。做妻做妾。吃糠咽菜，我都愿意。你敢？敢，敢。公主，你别喝了。肉肉，我们回府吧。回啥呀？这不喝着呢吗？这样出了什么问题？殃及的可是我们这些下人呢。哎呀，能出什么问题？不就喝了点酒吗？你怎么不懂啊？一点点。走了，公主，我们走吧。那好吧，我们走吧，夫人。小姐，别喝了，我扶你。走吧，公主。哎呦，这我的。来，公主，来，小心。哎，起来，公主。哎呀，来，慢点，公主。小心。走。哎，慢点，慢点。哎，小心，公主，小心台阶。哎呀，来一点，漂亮。漂亮，你看他是不是？是很漂亮。走吧。
小姐，你快把这个醒酒汤喝了，也能舒服一点。别光提喝，提了我都难受。你先放一边吧。你逞什么能啊？你非跟人家拼什么酒呢？我这不是为了套他话吗？你听听他说的都是什么呀？毫无礼廉耻。哎，那公主人呢？肯定也喝多了，正难受。人家大早上就逛街市去了。我让元儿跟着了。怎么可能啊？有差这么多吗？可能因为人家正年轻吧。死肉，你也气我，小心我让素素不得踏入将军府半步。小姐，你说这个话我就不同意了啊。你要有气儿你朝人公主撒去，你别朝我这个下人撒气啊。肉肉，你就看着吧，今天就算天王老子来，我也要把他赶出将军府。好，你说的都对。哎，我不喝，我又没醉。本将军不需要除了夫人以外的任何一个女人，此生能够得到夫人我已心满意足，不会再做他想。但夫人，你也万万不该将别人赶出府啊。不是我赶他，是他自愿的，很多人都可以作证。你不会又再心疼他吧？夫人，可有困意？没有。走。出来就莫要再叫我将军了，我还是喜欢你白天在书房那样叫我夫君。夫君，好，哎，那里好热闹啊！走，我们去看看。夫人小心，前面人太多了，就在这看吧。这那么多人，我看不到。啊？这不是看得到吗？好。娘子，你刚唤我什么？夫君，夫君早去早回。对了，英族首领要来看他女儿，应该会设宴款待，麻烦娘子安排妥当。应该是要接那个公主回去了吧？本将军也不知，
好了好了，你快去吧。嗯。撤。夫人辛苦了。哎，夫君，副将修远呢？哦，他今日去城楼巡视。啊，夫君，你看，玛雅公主也算是美人一个吧？那副将修远也尚未婚配，对吧？他们两个可不可以凑成一对？那我们是不是正好可以给他们牵个线，搭个桥啊？万一副将修远真成了金刀驸马，那就是为了边疆安危去和亲，那既是风光无限，也是大功劳一件，你看如何？不可，修远绝不可。近身之恩，贵在短小精悍。正在出其不意，尺有所长，寸有所短，兵贵神速。真的以为他只喜欢我呢。小姐，我觉得我们回去好不好？楚修明，你让我相信你的，对吗？夫人莫要再闹了，赶紧回去吧。周周，把夫人送回去休息。小姐，小姐，我输了，我输得心服口服。为了修远，只能暂时委屈锦儿误会了。姐姐在说什么？我都听不懂。什么输了？哦，是将军找到了被姐姐藏起来的我们，所以输了。对。千万记得要小心，别弄出什么声响来。好，走。怎么吃啊这些？小姐，快来看，叫花鸡红烧肉，又杀又杀，都是你爱的。这还有，这还是热的。我不管了，我肉肉自有灶王爷保护。为了我和素素的幸福，我现在就得吃。我们还是拿回房间吃吧，免得人多眼杂。也是，大道恢复，明夜再战。小姐，还有，全都带走。这怎么来啊？我先回去一趟，我再过来接你。为什么把我一个人留在这儿？你是夫人呢。
你要是被发现了，他们肯定不会说啥的。好，快走！哎呦，快！看来这些吃食是拿给夫人的了。爷爷为景儿准备上好吃食，不可声张，悄然备下，免得又气坏了这位小娘子。知道了，将军。将军为夫人做了这么多，为什么不能告诉夫人呢？等我想清楚了这些事，便会告知夫人所有，并且再也不瞒她任何事。天色这么晚了，将军还要回军营吗？夫人又不见我，我留下又有何用？帮我照顾好夫人。放心吧，将军。我不该不信你的，我就是吃醋，我就是看见你身边围着别的女人，我就会生气，我就会像个疯子一样。短暂也有你填满无悔无憾，若白银都结了缘，奈何往事的烟雨中流散，就让别我快被你笑死了。璀璨和虚骨，我以为你要离开，我以为你是来告别的，我一句话都不敢说。什么？你真的就这么离开？而我却没有任何理由能把你留下。你有？因为你是楚修明。你这个默认的小娘子，明明要被你感动，却搞得我哭笑不得。哭笑不得的人是我，好不好？你说什么？我知道你心里有事瞒着我，不过我会一直等你，等你愿意跟我敞开心扉，等你愿意跟我一起承担，我会等你。爱是红尘留下的余温，花开花落聚散成遗恨，任由岁月天真为伊人。爱是荒芜人间的初春，无声无息推开了心门，人斗转和心意愿做你不二臣。花开花落聚散成银河。
一路平安，一路平安。嗯、再见。一路平安。公主啊，你要注意保重身体。嗯。原来你早就知道。只有你才后知后觉，那么笨。不是，这个男人是谁啊？我怎么没有印象有这样一个人呢？你自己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嗯，注意身体啊，玛雅公主。姐姐，将军，你们去哪儿了？让我好找，我一直在这等你们呢。那个，这是谁啊？啊，你快下来呀、啊！姐姐和将军都在呢。夫人，怎么是元儿啊？好像许久之前，公主就跟元儿两情相悦了。婚配没有？那你跟我父王去提亲吧。你昨天抱过我了，男女授受不亲，你可要负责。好，我说好啊。就不幸福了吗？哎，你是什么时候知道的？我也是刚刚才知道。那修言你呢？你别告诉我你也是刚刚才知道的。我比夫人早知道半个时辰。肉肉，肉肉看他们牵手的时候才知道的，跟肉肉没关系啊。不是你告诉我公主要夫君当她的金刀驸马的吗？我不知道。我不知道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，小葱？小葱也不知道。我知道，可夫人没问，不是？我。啊。将军与锦爷几经坎坷，终于携手相伴。不过你们虽已成婚，但从未大办宴席，终究是个遗憾。是本将军对锦儿呵护不够，本就是我亏欠的，是该本将军对锦儿做出一生一世的承诺了。这段时日可算是累死小姐我了，战天斗地防狐狸，最后还弄个子虚乌有，还差点冤枉了我家魔王。你可千万别放松警惕，那如果是我家素素，方圆五里但都不可能有母的，更别说将军了。你与将军虽已有夫妻之名，但未行拜堂之礼，不如补办婚宴。说得也是啊，我跟将军就差拜堂之礼了。嗯，我欲与锦儿结连理，素素完婚，只是
现在情势不容乐观，朝堂大臣对我虎视眈眈，危机重重。我不愿让锦儿与我一同陷入危机之中。将军，所言极是。为防夜长梦多，我要与将军速速拜堂，免得旁人惦记。嗯，我的大婚必须要轰轰烈烈，宴请八方，乡里乡亲都来吃好喝好。小姐所言极是。我与夫人的婚事必须秘密进行，唯有可靠之人方可知晓。嗯，将军所想甚好。我要敲锣打鼓，欢欢喜喜地告诉全天下，我沈锦要与将军成婚了。小姐所想甚好。此刻我便去找夫人。我现在就去寻她。小姐加油。锦儿，我有话要对将军说。我有话跟锦儿讲。我们成婚吧。拜堂之事低调，大操大办。其我今日要与将军成婚，必定要把自己风风光光的嫁出去，务必要挥霍无度，人尽皆知。怎么了？将军不肯为锦儿花钱吗？并非锦儿所想。那是何故啊？锦儿与将军的婚事，一生一世就这么一次。在将军心里这么不重要。哎，本将军怎会不知道锦儿所想？锦儿是本将军想要用一生守护的人，本将军定要将这天底下最好的给我锦儿。那又为何？朝廷大臣在我身边安插细作，恨不得列出罄竹难书的罪责，我还没有找出背后之人是谁。你是朝廷监军，我乃边关将军，二人皆为公职，关系不该过于亲密，更何况是行廉礼之事。什么狗屁监军，我才不要当呢，我只要做你的小娘子。锦儿此话中听。那婚事怎么办啊？你我可先不顾朝廷之事，难道你不为你的人着想吗？我的人？萧素之事危机难料，你我再如此高调行事，恐生变化。素素，柔柔，罢了罢了，低调就低调吧。锦儿果然是本将军深明大义的小娘子。不过我有个条件，婚事可秘密举办，但该有的喜庆之色一样都不能少。谨遵监军之命。华押为证。你看看都布置好了，就等你们了。都送来了，往里坐，往里坐，都摆好了。
什么呀你们，真是。走走走。娘亲，莲儿马上就要出嫁了。小姐，若若舍不得你。若若，你是我的陪嫁丫头，我们是不会分开的。我是真心的替你感到高兴。若若，很快也会有属于你的那一天。小姐，我们小姐要漂漂亮亮的、风风光光的出嫁。将军为何在此停住？说话呀！春风花草香。我欲伴锦儿，年年岁岁。赏桃花，望春雨。
夏日艳阳照，我愿随景儿朝朝暮暮，如蝶恋花，如胶似漆。秋月两相和，我守着景儿，巴山夜雨话家常。冬雪百丈冰，我护着景儿，知冷知热，相恋到白首。从今以后，景儿的每一个春夏秋冬，都由本将军来守护。爱我景儿，每一年，每一季，每一时，每一刻，护你一生一世。静儿，你可愿嫁给我？生死契阔，不离不弃。伴锦儿，年年岁岁，赏桃花，望春雨，夏日艳阳照。哎，楚清明，我没发现你文采还挺好的。锦儿，你看这月落乌啼的，时辰不早了呢。我还未困乏，你必须全部写完。那写字太慢了，要不我再说一次给你听吧。不要，你现在是我的俘虏，你必须任由我摆布。好好好，快点写。
洗好了。还差个手印。好。满意了吧？那我也来一个。接下来夫人要对你的俘虏做什么呀？那你说说看，我是服了你的人还是服了你的心啊？人心皆被夫人所服。风用你的口吻将这远方雨纷纷，我在梦里停顿，数着记忆的年轮，为的那句炙热的情深，敢用一生繁华换浮沉，交给旧一寸把故事封存。爱是红尘留下的余温，花开花落聚散成印痕，任由岁月天真为伊人。爱是荒芜遇见的初春，无声无息推开了心门，钱财对你来说就这么重要吗？对啊，有钱办事事事通，无钱对面不相逢。为了九公主住的舒适啊，我一定要算计仔细。锦儿若要钱，我大可变卖府中值钱之物，为何要以九公主住处为由向皇上请款？锦儿若是有难处可向我说明，我与你一起扛过。现在说还为时尚早。那锦儿何时才肯跟我说真相？等我把钱财凑够再说吧。这什么呀？山灵芝，这是给我的吗？锦儿喜欢，拿去便是。你可解决了我的大问题，我现在就给九公主送去。我听豹子图说将军您去寻了那雪山灵芝。这是去寻灵芝弄伤的是不是？既受了伤怎么还饮酒？小生无妨。是心疼得连伤痛都感知不到了。跟我去礼仪官那里。不用，本将军没事。将军，走。礼仪官，礼仪官，将军请稍等。
未曾听闻锦儿有何不是啊。李医官，你快给将军看一下伤。好，夏。我不碍事，你先说，我夫人为何开如此多药方？夫人她不让下官透露。快说。回禀将军，近日夫人来我处，让下官研制了许多治疗绝症的方子。绝症？是的，将军，夫人不让下官将此事透露出去，临走之时夫人还从下官处寻了几本医书带走了。原来是我错怪夫人了，怪不得她撮合将军跟九公主，她是害怕自己去了没人照顾将军，让自己还在世的时候寻一女子日后替代自己。那些钱生不带来死不带去，难道他也是留给将军跟新夫人的？一定是我错怪夫人了。既然他一贯乐天豁达，定是不希望在去的时候我们戚戚暗暗，所以才故意隐瞒。若是他不想让我们知道，我们就陪他演这出戏吧，也不枉费他对本将军的心思。我不曾来过。将军，将军，将军。岁月也在风中穿，坎坷历尽人生来翻，相伴相顾也相伴，困难我担，耳畔了彼此圆满，流年爱用生命里攒，短暂也有你填满，无悔无憾。将军，若白云都结了缘，奈何往事的烟雨中飘散。将军，你怎么了？你为什么受伤了？疼不疼？小伤，无妨。都怪我，没有照顾好将军。是怪本将军没能照顾好锦儿。现在是你受伤了，怎么说照顾我呢？一段剩下的日子里，本将军定要好好照顾我的锦儿。这大白天呢，别人怪害羞的。那又何妨？本将军就是让天下人都晓得，锦儿是我最爱的女人，谁都夺不走，谁也别想夺走。将军好霸道啊！你这么自信满满，就不怕锦儿躲到你找不到的地方，寻不到我呀？锦儿，生老病死，我们没办法控制。但你要知道，你我相爱相守，这是你的宿命，你只有这条路可以走。若白云都结了缘，奈何往事的烟雨中流散，就让彼此笑颜更璀璨，何须顾盼。